我通报一声，江小姐。哎，江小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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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正等着你呢，就知道你会来兴师问罪的。我告诉你，你家那个臭丫头的死与行家无关，我们对她已经仁至义尽了，不明不白的硬栽个孩子进来，我们也认了。死乞白咧的非要嫁进我们家，我们也许了。可她还要死，哪儿不能死啊？偏死在我们家，真是够倒霉的。行，我们也认了，憋着一肚子的委屈，我们还替她办了后事。行家已经够厚道的了。如今我哥可是流落街头，有家不能回，我们还有冤无处可诉呢。你倒好，还敢跑到我们家来兴师问罪了？哼！你们心虚什么呢？打我一进门到现在，我问过一句吗？用得着你们扯着嗓子在这儿备战吗？估计这阵子流言蜚语传得沸沸扬扬的，闹得整个行家坐立不稳，寝食难安了吧？你住嘴！我住嘴？就算我住了嘴，外面那些嘴你也堵不住。身正不怕影子斜，要是没做亏心事，佩云怎么会大着肚子死在你们家？江家园，我警告你，你也配？我还警告你呢，日日夜夜都有神有魂盯着你呢。还别提那未成型的孩子，他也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来人呐，把他赶出去！把他赶出去！出去！出去！干什么呢？哼！圆圆，行叔不知道你来我们家了。老爷呀，他是来撒野的。我来取回江家的东西。你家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取啊？江福，把那块匾取下来。是，圆圆，你那块匾上写的是神针绣郎手吧？只有江学文配得上这神针绣郎手。这块匾已经在这儿放了2年了，现在也应该回江家了吧？行了啊！江福，拿下来。是。那件事以后，我住在行家，每天从这块匾下经过的时候，我都不敢抬头。为什么？我对不起我爹。身为他的女儿，我连一块匾都保不住。那你那个时候怎么不说呢？我能说什么呀？我自己都寄人篱下。再说，当时我以为自己会嫁给景凤，这匾就当做是陪嫁了。日后子子孙孙也都会知道，这块匾是江家的。真是世事多变呢。你没有嫁给他，倒是佩云。算了，不说这些伤心事了。呀，孩子醒了。哎，孩子哭了呀。哦，孩子多半是饿了，快去看看吧。我喂过了，没那么快。那也得去看看呀。姑姑，你去看吧。啊，我说你这是怎么了？孩子哭成这样，你做娘的就不心疼？我有事先走了。哎，你们不能在一起，你们俩是兄妹。背逆了常伦，我们会遭天谴的。那是我的孩子，我的骨肉，我怎么会嫌弃他呢？爹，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办？你教教我，让我爱他。求你教教我，让我爱他。念祖，念祖，孩子哭了一整夜，我好不容易把他哄睡着了。你也知道心疼孩子啊，嗓子都哭哑了。
这孩子啊，灵得很，知道他娘不爱他。家园，我不知道你是怎么回事，但是你明明知道，这孩子是你拼了命才生下来的，你怎么就这么恨他呢？我没有。没有。自打孩子一落地，这一路上你有好好疼过他吗？除了把他喂饱，你又抱过他几回？家园，这孩子是你10月怀胎生下来的一块肉啊，你怎么对他就像仇人一样呢？你恨他吗？不，我是爱他的。怎么爱？不看不报不理，这就叫爱？你爹娘要是在世，看到你这么对孩子，一定心疼死了。别说了，姑姑，别说。家园，姑姑很了解你，你不是一个没有爱心的人，哪怕在外头捡回来一条野狗，你都会悉心照料。可是你怎么对自己的亲骨肉这么淡漠呢？告诉姑姑，你是不是跟孩子他爹处得不好，所以才迁怒到孩子的身上？不，我爱阿恨，他也爱我。那是为什么呀？爱错了，我们不能相爱，不该相爱，是罪过。罪过？我们是兄妹。为什么家园是跟着学敏一块回来的？如果他是进京去替江学文平反的，为何阿恨没去呢？都说他已经生了儿子，这孩子是他和阿恨的吗？如果是，那岂非就是我杭家的子嗣了？阿恨究竟身在何处啊？他们两个是被徐雷拆散了？你们俩绝对不可能是兄妹。真的吗？你为什么这么肯定？你爹娘是很相爱的，在我的记忆里面，他们成亲以后，你爹从来没有出过远门，更别说去了那么久，还有了孩子。我了解我哥的个性，他对男欢女爱的兴趣，怎么可能跟对刺绣的兴趣相比呢？就算是一时糊涂，可是凭我哥的人品，怎么可能弃自己的骨肉20年于不顾，还把一个女人活活给逼死了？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是你爹。那这个人会是谁呢？他为什么要盗用我爹的名字？是谁我就不知道了。但是苏州江学文神针绣郎手，声名远播，这是事实。有人盗用他的名气，这也不是不可能的。这个人太可恨了，就因为他20年前的盗用，无端冤死我爹，更让徐雷怀恨至今，无端冤死刀下，又害得我们这个家支离破碎。可恶！没关系，现在还来得及。你明天去趟云南，找到徐恨，跟他说个明白。不可能的，他不会见我，就算见我，他也不会相信。这件事情已经成了他心里的阴影，而且现在又死无对证，就算我说破了嘴，他也会相信他死去的爹，而不相信我。他真这么固执？毕竟，他爹为了报这个仇，隐忍了20年，而且又以命相搏，他没有理由不信他。